还望谢城主看在我们玄天门千年以来抵御暗族之劳，莫要追究玄天门。好。多谢城主。谢城主，还有最后一件事，我能再见见玄心吗？好。早就跟你讲过了，天气寒凉要多穿件衣服，怎么又忘了？师父，你已经决定了。我与其他人不一样，我并非被暗族附身。也没有受谁胁迫，一切都是我自己的选择，所有的罪责也是我该担的。师父曾说我无知。我做不到，师父，玄心不想你死。师父相信你能做到。你天生慧根，心境通透。今日之后，你便是玄天门新任门主。你会助谢城主平息混乱，你会率领玄天门的弟子寻找到一条新的护世之路。答应师父，你会做到。玄心，会做到。世间情理难断，便须有法度。你莫怪谢城主，也不要怨任何人。这世上我最不忍心骗的，就是你这个傻孩子。那晚给你的法印是真的。当日，正气厅中人人皆有心魔，可未必人人都会入魔。能否克制执念和欲望，能否选择正确的路，终究还是看己身。世间事，并非只有一种答案。所以玄心，去走你的路，去找你自己的答案。师父也只能教你到这儿了。师父，回去吧。最后一程，我想自己走了。
此乃9方玉龙阵，可用来警示灵族行踪。此等多事之秋，多谢南庄主鼎力相助。哎，不必言谢，能用上便好。雪尘和穆姑娘最近好吗？一念尊者离世，消息通传各派，城主刚处理完相关事宜。至于穆玄灵，他倒没有什么事，留在吹雪楼休养。只不过，闲言碎语多了些，但城主自己不在意，我也不好说些什么。我先回去复命了，告辞。慢走。如此自在的囚徒，倒是第一次见到。有了靠山，自然不一样。南庄主怎么来了？我在想，我是不是该回运秀山庄了？也是，你本不参与仙盟纷扰，来此也只是为了帮谢雪尘。如今三影投云已灭，仙盟内奸已抓，朱塔亦有各派守护，谢雪尘也恢复了全盛实力，你是该回去逍遥了。那你呢？我如今是雍雪城的囚徒，自在归自在，但仙盟是不会放我走的。去运秀山庄的提议，真的不考虑了？南庄主，你对我的帮助似乎有些过多了。为什么要为一个普通故人冒如此风险？你不是普通的故人。其实当年明月山庄，我曾想带你走的。若那时带走了你，你就不会遇到谢雪尘，也不会遇到桑弃，亦不会有10年暗无天日的日子，更不会成为仙盟要诛杀的妖女。穆玄灵，我心有悔。我从未给过你什么，也没有对你多好，你不必如此。你给过？我，只是你自己不知道罢了。给你讲个秘密吧，想听吗？我会保密的。其实，我三教被毁，并非暗族所为，是我弟弟，是他勾结了邪修，假装暗族将我掳走的。星野，你也是我儿子，但你既然做出戕害兄长之事，为父别无选择。我是与人合谋，害得他三窍尽毁，废他双腿，那又怎么样？我不毁了他，你还知道有我这么个儿子吗？混账！你这个混账！我杀了你！是我让星野这么做的。南虚月三窍一毁，你修不了道了。但星野已是金丹，有望法相。你要为了一个贝子而毁了山庄晋升的希望吗？
我愿以死抵罪。你要杀，别杀了我吧！滚开！我杀你！母亲，他为南星夜顶罪，扛下了所有的罪恶。直到现在，我都忘不了他临死前的样子。母亲，仿佛在说他很满意，他的儿子可以得到所有，而他只是死了，这已经很值了。我本是愤怒的，因为父亲的偏袒与不公，可在那一刻，我就只剩下羡慕。有个人可以那么爱他，甚至可以为了他欣然赴死，而我这一世都不会遇到这样的人。可那时我遇到了你，你许诺会给我一点点的喜欢。你把你的糖分一点点给我，我把我的一点点喜欢分给你。那只是我的无心之语。我知道，只是多年后重逢，见到了你对谢雪晨的爱与付出，我才明白，我到底错过了什么。南虚月，你该不会是喜欢我吧？我不知道。我不知道我喜欢上的是你这个人，还是喜欢你对另一个人的深情与无悔。所以我想我也该走了，试着远离你和他，看清楚自己到底想要什么。他，走走。你我心虚什么呀？听到了多少？不多。从你说喜欢他那句开始。这是什么表情？不在意，还是憋着火？为何不告诉我？连我自己都没弄清楚，怎么告诉你？还是说我告诉你，我喜欢他喜欢你的感觉？这听起来不诡异吗？所以我想，我或许该离远些看看。离远些看看之后呢？我认识的谢雪晨很少追问一件事。你慌了？没有。他满心满眼都是你，你有什么可慌的呀？过几日，我便要回运秀山庄了，到时候你也不必相送。还有，我劝你，一定要先下手为强，早点绝了我的念想，这样便什么都不会改变了。走了。你聊得怎么样嘛？南虚院那些话，我也是第一次听。
你生气了？没生气。啊？那今天还下不下山吗？当然下，为什么不下？还说没生气，平时的谢雪晨可不会这么说话。你要不想去就算了。去，落刀子都去。你就这么带我走下山，众目睽睽的，恐怕不好吧？你不杀我，那位素公主已经很不满意了。如今我被散了魔功，就是个普通的灵族了。这悬崖这么高，看得我倒真有点害怕。不过谢雪晨，我想到了一个避人耳目的好方法。如何？是不是无人看到？下回再这样，我不会借你。哎，我这不是怕你为难吗？城中认识你的人甚多，今晚是属于你和我的时间，我可不想被人打扰。好啦，这样就没有人能认出你了。走吧。你拍谁的手呢？加大难度要不要？看好了，第1把，第2把，刀在人在，双刀齐飞。他骗人的，我也会。你可知在人界砸场子是要挨揍的？你怎么知道？你被揍过啊？真的假的？你真没揍过啊？哎，你跟我说说嘛，你修为那么高，谁敢揍你啊？年少旧事罢了，不许提。不提就不提，反正重要的是现在的你。点心，点心，点心，刚出炉的点心，姑娘尝尝。这个，都要。哎，好嘞。这么喜欢吃点心啊？当年在人间，大哥哥带我吃的第1样东西，就是点心。你出钱，对吧？嗯。仙门山下摆摊算命，倒是有些勇气。你是个修士，不像啊。姑娘，此言差矣。若论这卜算之道，我们凡人未必会输给那些高高在上的修士。怎么说？他们不过是给修士算命。这修士是寿命几何呀？100年、1000年之久，这么长时间，哪怕是胡说八道，8成也能等到应验的那一天了。而凡人，不过活几十年光阴，可远远没有这个耐心。若说的不准，不出1月，保准让人掀了这摊子。有道理啊。就比如传说中的运秀山庄，
都说那庄主有通天彻地之能，算尽天下苍生命运。呵呵，这可信吗？这不可信。他若真有如此本事，当年运秀山庄又怎会被灵族报复、屠庄？哎，姑娘，想算些什么？姻缘。不知姑娘八字？八字？这可不知道。好吧。姑娘，可将这几枚铜钱置于案上，我来为您解卦。姑娘，你正陷在一段复杂的关系中。没错。那在你看来，这段关系可会有什么变化？没救了啊！哎呀，姑娘啊，你们这段关系已经走到了死路，我看是不成了。俗话说，这旧的不去，新的不来。哎，不如您再加几文钱，我给您看看接下来这段。胡说八道！我看你就是胡扯。不用等1月了，我现在就掀了你的坛子！不好意思，啊，我可以解释。我问你，刚才为什么掀人家坛子？我不喜欢他的结论。他只是一个普通人。我也只是一个普通人，我跟他显然势均力敌啊。散去你的魔功也不见你安分。我就是这样一个人，要让我学会安分呢，只怕1000年还不够呢。所以，你得好好看紧我。喜欢吗？不喜欢。真的？假的。二位吃点什么呀？2碗素面。哎，好嘞，您稍等。谢谢。看你对这家面馆很熟悉，你常来啊？过去常来，只是老板好像换了。 2碗素面好嘞。哎，谢谢。感谢姑娘日前救我老父，这2碗面就算我请你们的了。你父亲？姑娘可还记得几天前在街上帮了一个被小贼偷了钱袋的生病老人？我的钱没了。你该庆幸你在人界，不然你现在已经死了。 女侠饶命！滚！谢谢。老爷子，怎么这么大年纪还自己出来买药？家里没人啊？家里有一子啊。不孝子！姑娘，你误会了，我常年患病，家里积蓄都花光了。儿子为了给我挣钱买药，日夜不停地开着面摊。 我不想让他再奔波，才自己来抓药的。没事了。那位老人是你父亲啊？哎，那就是我爹。我爹回来以后啊，把姑娘相救的事儿都告诉我了，从衣着气质到年纪相貌，他都牢牢记在心中。我替我老爹再次谢谢姑娘。没事儿。
还有我女儿，听得爷爷讲了这事儿啊，说以后也要像姑娘一样做个大侠。小芳，过来。这孩子害羞，他不敢过来见你们。姑娘，您和您这位……啊，我相公。哦，您和您相公以后尽管来，到我这儿随便吃面，不收钱。既然您这么说了，那我们可不客气了。不用客气，那您二位慢用啊。快吃吧，托你的福，吃了碗不要钱的面。谢雪晨，今夜我好像看到真正的人间了。他没有那么好，但好像也没有那么差。小芳，快看烟花！上一次我看烟花，还是10年前。那个人对你来说有那么重要吗？你的大哥哥。重要，很重要。那你确定你真的能分得清我和他？我有一个很简单，却很准确的分辨方式。你知道是什么吗？你过来，我告诉你。我对大哥哥没有色心，但对你有。如途经过万年的雪落，他也一颗双眸光成河。说来仿若前尘曾爱过，若不然怎忍得彼此烟波？苍野满阁凭烛观月。这人间热闹是热闹，但就是睡得早了些。此时于你而言还算早啊。就是有些可惜罢了。可惜什么？旅程结束了，雍雪城的囚徒该回冰牢才是。你不必回去。那我该去哪儿呢？一直待在吹雪楼，又算怎么回事？我让人给你安排住所。其实，我待在哪里不重要，我也不在意。重要的是，在你心里，我是以什么身份留下的？偷得半日欢喜，我已经很知足了。但我更希望你能早些回答我，我在你心里到底算什么？走了。你竟如此心思涣散，就连我到了附近也没察觉吗？长老想说什么便直说吧。雪晨，我是看着你从小长大的，你莫要骗我。这穆玄灵，你对他很不一般。你看这雍雪城，在夜色里是如此的静谧安宁。可底下有多少暗流涌动？
你很清楚，守护雍雪城的百姓是你的责任。将来你还要守护仙盟，守护人族。一个穆玄灵与城主身负之责相比，孰轻孰重？你应该比我还明白。可从始至终，他都没做错过什么，甚至一直在帮我。长老，天下于一人，当真冲突吗？若不是穆玄灵，而是父亲，是长老你，是雍雪城的其他弟子，亦或是山下百姓，在面临抉择之时，我也应该抛弃你们吗？一人、百人、万人，若同样是无辜，性命的价值该如何衡量？牺牲少者，保全多者，当真就算大义吗？你的道心在动摇。是，我有祸。正道从来沧桑泥泞，见道者必然截绝独行，这是自古传下来的道理。自古传下来的道理就一定对吗？请长老放心，我只是有祸罢了，该担的责任一定会担。月生中天，我和宣信约好了一起守住他，我该过去了。你不是已经走了吗？这人界还真是奇怪啊，要我循规蹈矩的是你们，现在我照做了，惊讶的也是你们。你既然已经回来了，就好好待着吧。师兄就这么走了？连禁制也不设，未免对我也太放心了吧？还是说你们觉得我魔功散尽，已是个废人，再无威胁可言？你这样的，我还是第一次见。好说，那特意给你们带的。这，你们城主出的钱，算不上我贿赂，就当是师妹的一点孝敬吧。谢谢你们前段日子的照顾，收下吧，师兄。这，拿归拿，但若你闹事，我们还会上报的。那是自然。走吧。师兄慢走。若真有1000年就好了。可惜他是桑启，又怎会轻易罢手？春生剑这是怎么了？这怎么会？莫非是他来了？师父，发生什么了吗？是，都给我待在这儿，哪儿都不许去。是。于剑鞘中震荡，是剑在认主。春生剑自母亲死后便传给了我，平素连师傅都不认，剑主还能有谁？桑启，果然是你！姐姐的春生剑还是没把你忘了。春生。
素凝针，哼，也罢，就让我在取出之前，先教训一下你这个猛妇，也让你知道好歹。桑启，我要替姐姐报仇，拿命来！不自量力！虽然此时风平浪静，但我总觉得有事要发生。那是因为谢城主的心本就不平静的。要让心毫无动摇，绝非易事。谢城主不必担心，南庄主阵法无双，再加上你们在已经公开的阵法之上，加设了多个新的阵法，瞒过众人。一旦有灵族潜入，他们必定无所遁形。要杀便杀。你怎么是瘸的？在人间，你玩得很开心吗？你就是这样见师傅的？你还是来了。暗狱10年，你该知道背叛的下场。我在做出决定的时候，就已经想好后果了。你是我最得意的弟子，我可以再给你一次选择的机会。好好想清楚，到底是现在随我回暗狱，还是我杀了这里所有的人之后，你再随我回暗狱？有灵族入阵，为何没有警报？莫玄灵，桑启，你是南虚月吧？城中的阵法也是你所设的，还不错。我可以不管你做什么，但要把穆玄灵留下。就凭你，恐怕还拦不住我。南虚，你怎么了？开启归离阵法会有些损耗，但还死不了。归离阵法，善终世界可以暂时困住桑启，但并非长久之计。时间紧迫，我必须立刻设阵，送你离开永雪城。以桑启的实力，你困不住他的，别管我了。你魔功散尽，九死一生，被他抓回暗狱，即便不死，亦是生不如死。我早就习惯了，这是我的命数，与你无关，不该拖累你。
你干什么？放过他，我跟你回暗域。在人界待久了，本事没学多少，却越发变得没出息了。他不是仙盟中人，对你构不成威胁。别杀他。